国内本土疫情已经连续6天破100例，20号新增286例本土确诊。好，不过自从上周我们新增病例180多例，到之后200多例，昨天创下单日新高，新增333例，再更高吗？专家认为，其实只是显示出我们筛检的进度，真实的疫情可能比我们想象的还严重。大消毒，连续5天本土确诊数破100，全台疫情警戒升到第3级。 晴雨已经咸到在浇水了，是不是？整天都没人。那今天会破万吗？今天有破万吗？一个人都没有。有破蛋吗？没有。今天0。我们来记录这一个瞬间，单日业绩0的瞬间。 要玩比手画脚吗？